我在吃我同事送我的这个水蜜桃软糖，哎，超好吃的。我现在人在伦敦的机场饭店，因为我们就不能出门嘛，就不管你是待一天两天都不能出门，所以我就觉得蛮无聊的。所以我今天打算跟大家来分享我的旅行过夜化妆包。这个化妆包是之前就是躺在 IG 上面推荐这个郑炫木的化妆包，然后那时候想说这看起来也太好用了吧，而且因为我以前化妆包就很乱，就是我化妆品保养品就是全部丢进去，就东西会多到我可能就要用捞的。然后这个化妆包它就是打开是那种比较organized， 就是比较有好像有整理的感觉，所以我那时候觉得这个化妆包就是，我想买。我那时候就托人寄给我，被他吸引是因为他的，因为很多这种化妆包它的刷具可以放的地方都不多，可是这一个就是可以放很多刷具，就是它有这两排，我就觉得看起来太好用了吧。还有我头发好乱，对，因为我刚刚就是一下榻饭店我就去洗澡，然后洗完澡之后我就赶快吃东西嘛，然后就没什么睡意，我就想说我来拍个影片啦。反正就是这个化妆包是这样，因为这边的就是收纳空间都是就是给那种细细的笔，所以我就有放这个是 Real Technique 的，就那种刷睫毛的嘛。然后还有就是不知名的 Line Friends 的眉笔，然后呢还有 ZA 的眉笔，旋转眉笔 ，ZA 旋转眉笔，这支超好用，超便宜。Integrate 的眼线胶笔，我有时候会拿来画在，就是上班的时候我会拿来画在下眼睑，就是下眼睑，对，下眼睑的后半部，就可以把眼睛用得更大。然后眼线笔的话，我是用 Maybelline 的这支，就是咖啡色的，它是一个很深很深很深的咖啡色，而且 Maybelline 的就是这一支眼线胶，眼线笔，其实我也默默的买好几支了。然后呢，我这边的刷具基本上，大家不要看，就是有紫配绿，好不好？我真的是没有办法。就我这边紫色都是 Pinky 送我的 Real Technique 的，就是那种画眼妆的。绿色这个是瘦瘦狼的一个什么多脑盒的一个刷具组，但它的刷毛有点太软了，我觉得它就是有点软到我不知道怎么讲，就是上粉会觉得有点不是很均匀，所以我没有说非常非常喜欢，就是放在这种旅行化妆包，就是因为没有每天用嘛，就是可以用就好。我把这支拿来当作是遮瑕刷，然后就是这个的话就是拿来上腮红的 ，Eco Toss 这个就很好用。这个的话就是它的刷毛，我就觉得很 OK， 就不会太密又太软，就是刚刚好。好，我已经很快速的把我的刷具介绍完了，接下来呢，我就介绍一下这个。这边就是 OK， 好，我这边就是会放一个胃药跟就是感冒药，就是以防万一。然后这边呢，我就会放一些就是试用包，就是都是一些网络购物送的啊，还有郑轩墨的这个妆前乳。我有用到另外一个颜色，我觉得这个郑轩墨妆前乳很好用。然后还有雅诗兰黛的这个是白金级黑钻松露双效丰润肌肌霜，这个我用过一包，我也觉得还蛮好用的。然后还有护身符。好，然后接下来这一格呢，我就是拿来放我的底妆区，有粉扑，然后这个是 Pony Effect 的粉扑，就是我已经讲300万遍，这个粉扑真的超级好用。然后另外一个，这一个我记得好像是买，就是这个化妆包送的，好像有点忘记。Kale Cover 就是可以有的遮瑕膏，这一支也是超级好用。这应该是我第三支了吧，三号色。但我觉得就是用越久越好用，就是它比较干会比较遮。肌肤之钥的遮瑕膏哦，这支有够贵，但是也是非常好用。我觉得我颜色买太深，但是这一支真的超级好用，又遮又保湿，然后它真的是可以让你的毛孔真的看起来就像是 baby's ass。看起来真的是超级赞，这一支我真的会想要再买，颜色对一点，不知道什么柜姐会给我这么深的颜色。然后再来就是我洗脸的话，我就是带，就是都是带试用品啦，肌肤之钥的，这应该算是卸妆乳吧，就尽量就是你知道拿那个送的就要尽量赶快把它用完。然后还有这个是 IPSA 的，它是写按摩，角质按摩霜，但我会把它拿来当做洗面乳用，这个也是很好用。然后呢，蜜粉的话我是带这个 Kat Von D 的蜜粉，然后这个我记得。就是那种主打很控油的，然后因为它小小的，我就觉得还蛮方便的。我这次介绍很快，然后呢，再来是 Dior 的这个 BB 霜，然后这个 BB 霜我记得不便宜，但是它真的是超级爆炸好用，而且我上这个啊，我就不用上，我就不会上妆前，我就是直接上这个，因为它就是算是有种物理性防晒的那种有色的隔离啦，所以这一支我已经用很久了，就是我觉得虽然说贵归贵，但是它可以用很久，所以这一支我真的是超级推荐大家。
OK， 好，然后接下来是这边，看得出来吗？这边的，然后这边呢，我就会放的是眼妆部分，眼妆跟夹彩，就是那种粉类产品。我放了一支1028的睫毛膏，但这不是我觉得最好用的睫毛膏，我是喜欢 Etude House 的那个我觉得最好用。这一支也不错，但是我的睫毛来讲，因为我睫毛还蛮粗的，而且很容易直，我觉得 Etude House 那个就是有让我的睫毛比较，就是可以比较持久翘翘，持久翘翘。然后我还会带一个无印良品这个夹睫毛器，这个超好用。夹彩的话，我是这个 Dior 的 Backstage， 这个的话我觉得其实蛮万用的，不会说就是只能拿来用在夹彩的部分，就是我还会把它拿来当做是眼影，就是这个颜色就是有点难用，所以我会把它拿来当做是眼影。我觉得会比较实用嘛，因为这个颜色我其实真的不知道用在哪里。然后我觉得最神奇的是这个粉红色，这个粉红色看起来很丑，就是它有点紫紫粉粉的，看起来炫光炫光的。大家真的刷在脸颊上，就是我每次 Pinky 看到我就说那个打亮真的是美到不行，它就是打亮加腮红，超级好看。然后上面这两个颜色就很好用啊，它就是打亮，你可以打在颧骨或者是就是鼻子中间这边，这两个颜色都还蛮好用。而且这个白色其实你也可以拿来当做是你就是眼皮正中间的打亮色，这一盘超好用，而且它的光泽是真的，就我不知道你们有看到我跟 Pinky 拍那个 What's in my bag 那个影片，我的脸真的亮到不行，就是用这个。 OK， 然后我的眼影就很简单，我眼影就是用这个 Excel 的 SR03， 然后这个我已经就是不知道已经讲几百万遍了，这个真的超好用，这个真的是新手啊或者是化妆脑残就是真的可以用这个，真的很好用。它的颜色搭配就是你完全不需要动脑，你就是全部弄上去也不会觉得脏脏的，或者是颜色不搭，它都可以融合的非常好，而且它粉质也是很细，这一盒真的是超美。然后我后来还有买它的一号色，是三号，我还要买它一号色，我觉得也蛮好用的。然后我还有这个，就我在屈臣氏看到它打折就买了。然后我一直看外面，不好意思，因为外面有好多动静哦。这个是指缘油吗？指缘膏，因为有时候就是太干，然后会起死皮。而且它香香的，这支也是蛮好用的。如果我找到这个资料的话，我可以放在资讯栏，但我不确定我找不到的。好，字太小了，我看不到，我是不是老了？我还有带这两个啦，就是雅漾的这个乳液，这乳液我已经介绍300万次了，这个就是什么舒敏乳液哦，这个真的是超级好用。我刚刚就是洗完脸，就我懒得敷面膜，我就只有上这个，你就多上一点，就是上到整个脸白白的也没关系，它很快就会吸收了。然后通常呢，饭店里面有那个浴缸，我就会带这个泡澡的。然后这是南发香松的香风草薰衣草浴盐，深度放松，这个我们超需要，因为真的是背得很累。好的，然后最后一个是这一个，然后这一个的话，我就是放面膜啦，因为我飞不管是飞哪里，就是如果要过夜的话，我就是一定会带面膜，因为我就懒得就用那么多个保养程序，所以如果有面膜的话就是很轻松，而且就是保湿度也够，隔天上妆啊会比较服帖。然后呢，刮毛的刀子刮起来，隐形眼镜透明的，然后这个是这是好事多的他们自有品牌，我觉得蛮好带的，我觉得好像是我目前戴下来最好戴的，因为它是细水胶吗？好像我还是要给大家一个观念，就是隐形镜不是大家说好用就好用，因为像以前我的朋友跟我说库珀很好戴，结果库珀我是戴不上去，就是我戴上去它就掉下来，我戴上去它就掉下来，就是你一定要自己去试试看。我一定会戴这个，就是蔓越莓的胶囊，这个是折中。这个是折中在卖的啦，然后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然后我也有吃好事多卖的，就是蔓越莓浓缩胶囊，我觉得也不错。我觉得你量一定要吃到够，一定要去看它的成分，就是因为你真正可以去改善那个什么泌尿道那些的，主要是花青素，所以你要去看它里面花青素那个量够不够。对，然后我还会带这个，就是以防万一啦，就是棉花棒跟化妆棉，希望就是可以赶快有一个影片给大家看。好，我现在真的有点累了，我觉得我可以去休息了。然后我刚刚就是那个肯德基，就还有多点一份，他写 Ricebox， 我觉得应该就是英式便当吧。就还有一个炸鸡，然后里面有放一些那种紫米紫，就是那种谷物的饭，然后还有一些沙拉，然后什么看起来还蛮好吃的，所以我就点了。但我还有带统一肉燥面，所以就是等一下
睡觉醒来就是看要吃什么。好的，希望你们喜欢这支影片喽，拜拜。Goodbye, good night for now. Goodbye, good night for now. Goodbye, good night for now.